就是它，1号还是2号？各位，黑变白，红吧，那叫红变白。没洗之前是什么颜色？就这个。哇，谢谢我们的过去还有前程似锦，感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没给米哥点关注的小朋友，记得把我们的关注点一点，拜托大家。男的还是女的？你看一看，我的天哪，这个小朋友，全部清一色的选2号。唉，不少的小朋友选1号的呢。后边不是绿布，那个是实景。这个是超级大的牛肺，这是刚才米哥清洗的那个一样大小的猪肺。来吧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没有点上关注的小朋友，拜托把我们的关注点一点。然后呢，米哥开始把这个空间给它腾出来，因为这个牛肺别眨眼，各位真的别眨眼，它一会儿就能够把我们的操作台给占满。同时呢，不知道大家是用手机观看还是用 iPad 来观看，不管是拿哪个来看，待会儿我们的屏幕是装不完这个肺的。这个真的好大。窗户跟那个火炉是灯箱。小月你好，你是不是没有点到关注啊？米哥目前还发现你没有点上关注呢。这是啥呀？这是一个超大的牛肺。有一点点小漏水，小问题。来确认里边没有脏东西了以后，我们要开始给它双管齐下，因为这个牛肺太大了，一根水管可能无法满足。这个深绿色的是高压水枪的水管。来吧，大家一起看一看。稍等，小许。米哥现在也很想吃，只是小姐姐现在忙。哇，有健身啊，有健身，偶尔不健身。多少？220个！我的天哪！谢谢我们的林月，是林子吗？感谢你的大力支持，谢谢大鹅的支持，谢谢。然后还没给米哥点关注的小朋友，记得把我们的关注点一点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。谢谢我们谢谢，感谢你的，感谢你的赞美。这是缘分吗？那必须的呀。后边的时间对，是实实在在的时间，现在是2026年的4月21日晚上的23点32分，大家可以看一看手机是不是？当然那些穿越过来的米哥可能就不知道你们的时间了。不会是录播，那不可能是录播呀！哇，今天晚上这一只超级大牛肺，那可漂亮了，大家可以看一看。天哪，真的很漂亮，而且似乎漏水漏的不算严重，还没有充满水呢，待会儿充满水了，大家再说这个好大这2个字。你们新来的小朋友没给米哥点上关注的，记得一定要点一点免费的关注哦。像这样的牛肺，我们最近这段时间每天晚上都有，然后每天晚上会有2个牛肺的清洗，以及若干个猪肺，还有1个羊肺的清洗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有没有没那么辣的？有的。谢谢云野思星辰，感谢支持，谢谢。现在清洗的这个是一个超级大的牛肺，但是似乎它的水还没有充满，没有冲上。牛肺一般是卤煮、烧烤以及做牛杂的。奶茶跟那个墩墩在家里边，如果大家想念的话，明天可以给大家
带上。